你说我可以跟你合个影吗？快点快点。新的舞台了。近日和撒贝宁、尼格买提、惠英红等在烟台一起录制《你好生活》第四季，今天下午两点还会有对录制现场的直播探访。帮你叫一声，活蹦乱跳的深深。深深。昨日节目录制结束，惠英红老师还晒了和周深的合照，配文说：“深深说我唱歌好听哦，是吧？”并且艾特周深，只是没想到在评论区笑疯了。首先，周深本人过来串门，说：“那必须是，唱得比我好听多了。”惠英红接着回复：“大家看看，可不是我乱说的，爱你哦。”于是有红粉说：“不信，发出来让我们听听。”还自己帮惠英红回复了周深的“少管我”。有人惊叹：“哇，合照哎！我开始磕你俩了，怎么办？”惠英红回复：“什么都磕，请接下一句，那就是什么都磕，营养均衡。”有红粉说：“姐姐妹妹说的太多，又开始收弟弟了，收手吧。”然后惠英红回复：“不能的。”以前看别的节目觉得惠英红老师非常敬业，但还有点严肃。今天看评论区，原来惠英红老师也是这么可爱，爱了爱了。在车上给粉丝签专辑，原来烟灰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，你发誓的
周深自出道以来，凭借其独特的音色和令人动容的演唱技巧，在音乐界积累了大量的粉丝。此次空降烟台，他将带着他那如天籁般的嗓音和充满感染力的表演，为观众呈现一场视听盛宴。接着，周深与撒贝宁、惠英红一同前往烟台著名的渔人码头，这里是烟台美食的集中地，也是各种特色小吃的天堂。三人边品尝美食，边聊起彼此对生活的感悟和追求。虽然来自不同行业，但他们却有许多共同之处，都是对生活充满热爱和追求极致的人。这样的交流让三人之间的默契和互动更加融洽。节目的另一个重要环节是音乐表演，周深在烟台的一处海边舞台上带来了一场精彩绝伦的现场演唱会。他凭借高亢激昂的嗓音和出色的舞台表现力，将现场观众完全征服。撒贝宁和惠英红也分别登台献唱，为这个夜晚增添了更多的惊喜和感动。节目录制结束之后，周深表示非常荣幸能够参与这样一档有意义的综艺节目，也感谢烟台的热情款待。相信通过《你好生活》第四季，观众们不仅可以领略到烟台的美景，更能感受到周深、撒贝宁和惠英红带来的音乐和情感的力量。根据经验，一般在录制后的半个月到一个月播出，一起期待《你好生活》中的周深吧，期待周深和撒贝宁的再次互动。接下来，周深刚到嘛，深哥，那我们就先来，周深，来吧，没事，按门铃。深哥的表情震惊，听，别乱按了，这门铃有问题。献出一方的人间，这歌叫什么？爱的奉献，爱的奉献，算谁答对呀、啊？这是对的呀，我们一哦，对呀、啊，我们一对的，就是爱的奉献。叫什么？爱的奉献，回答正确。好，还有两道题，不许帮忙。你们现在不是一对的，就一对。谁说？一会儿不一定。先看我节目长大的，就是我跟月亮姐永远都是一对的。看月亮姐的节目长大。好，来吧，下一题。洋娃娃和小熊跳舞，这都能猜，对吗？这歌，你看这个太厉害了。来，有陪伴我童年的人在这儿，能不答对这首歌吗？下一首。哒哒哒哒，对，新不了情哦，新不了情。我觉得你得给他出一个难的，出一个难一点的。怎么呢？先给我金币再说啊！对对对，现在这事儿还记得呢。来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。行。哒哒哒，我是自由行走的花，自由行走的花。你怎么就伸手啊？这回答对吗？这得加两个。回答正确。哇，周深一个人就拿了四个金币啊！这叫别人啥也听不出来。这个节目叫做答对没有，老问别人，你自己没有判断吗？节目改名我主持这个节目10年了，我每次上场就跟个新人一样，知道吗？节目叫做给金币吧，小尼。